那年那么近的我们。梁博荷，我靠近了，大救命！你让我跟一个女生住，放心吗？这么安全的草食男，我不用担心。我不想离你那么远啊，万一学校发生什么事，怎么照顾你啊？我是三年级物理系的学长，我叫麦子。有能够这样一起长大又互相照顾的朋友真好。你喜欢人家要说啊，你一直不说他就一直装傻。那这种事要怎么说啊？噔噔，你先假装我是薄荷跟我告白。那个是你的东西吗？是啊。不是，我才是你的。梁薄荷，我喜欢你。现在女人都喜欢成熟的男生。不一定啊，我就喜欢有人可以陪我玩。爱情啊，是无法用实验证明。你说过，如果我想找个地方靠一靠，想哭一哭，你都会在。想到最勇敢的心，那年奋不顾身拥抱。他开心的时候我要陪他，他不开心我更要陪他。夏天你的微笑，什么都不重要。谢谢一直陪着我的你。